那我们来看一下体积莫尔浓度的配异，那它的配异怎么配？好，来，那呢，在讲配异之前，我们要先理解它的一些基本的计算。好，配那呢？对啊，就是配成溶液，好，配成水溶液，这个叫做配异。来，那我们说的以配异来讲，最基本的做法，第一个，我们说体积莫尔浓度 m 这个东西我们已经知道 ，m 就会等于体积分之溶质摩尔数嘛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吗？所以反过来讲，我们也可以知道说，哎，那呢，摩尔就会等于浓度乘上体积嘛，对不对？而且这里体积的单位得用公升，所以我们呢在配这里呢，我们随便举个例子来说，如果呢我说啊，我今天我想要怎么样呢？假设呢，我今天想要配一个什么呢？配两 m 的氢氧化钠 NaOH， 然后呢，我想配两 m 的氢氧化钠水溶液几公升呢？我想要配成三公升，来，那我应该怎么配？来，所以这里呢步骤呢，各位就要记起来喽。所以呢，第一个呢，简单的说。化学计算，老实说，老话一句，化学计算怎么样？先求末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先怎么样呢？先求到溶质的末数，先求溶质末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你有末数，你下一步就会是质量。你下一步就会是质量。所以来我们说啊。那在这里呢，两 m 的氢氧化钠水溶液三公升，那它里面会有溶质几摩尔？来，所以氢氧化钠会有几摩尔 ？NaOH 会有几摩尔？所以来，在这里我们可以知道说，两 m 氢氧化钠三公升，那当然浓度乘以体积，所以两 m 乘以三公升，我们就会知道它会需要六摩尔的氢氧化钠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再来，那六摩尔的氢氧化钠其实相当于几公克，所以来，摩尔数乘上氢氧化钠的分子量40就是几公克，就是240公克，对不对？不是我 ，OK 吗？是什么？哦，40是什么？40是氢氧化钠的分子量 ，NaOH， 哦，氢氧化钠的分子量。它会考你这样？会啊。它会给你提示吗？会啊，它会给你分子量。好，来。所以我们到这里呢，简单的说，我们呢的第一个步骤就是怎么样？先量一堆氢氧化钠多少公克？240公克，对不对？再来，那第二步呢，就是直接把它丢到水里面。所以呢，把它丢到水里面呢，先丢一点点水下去，把它溶掉 ，OK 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再来呢，再来慢慢加水，加到多少呢？到最后呢，我们通常都要用滴管，一滴两滴这样的滴滴滴滴，滴到刚好几公升，三公升。所以呢，在这里呢，第一个是求溶质的摩尔数，也就是质量。再来呢，就是加水至指定的什么呢？加水到指定的。所以加水到指定体积之后呢，哎 ，OK， 那它就好了。好，就到这里基本型的，有没有问题？哎，所以呢，在这里呢，它题目啊常常很爱问，说哦，所以如果我今天要配两 m 的氢氧化钠水溶液三公升，所以我只要量到氢氧化钠240，对不对？那我再加276公克，哎，跟着2760公克的水就可以了嘛。这句话听起来有没有哪里怪怪的？有啊。哪里怪怪的？276。2760。感觉怪怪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哎，感觉怪怪的。来，哪里怪怪的？这个。来，实际上，因为呢，水在溶解东西的时候，你可以确定240公克的氢氧化钠就会占240公克水的体积吗？会不会？
不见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加入的水，还是说，哎，我量了240公克的氢氧化钠，量出来之后，我直接3公升给它倒下去，这样子可以吗？然后是水倒下去啊，还是是，有差吗？有差吗？我把240公克丢到里面，然后3公升倒下去，这样子可以吗？不行啊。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当我们的溶脂溶在水溶液里面，它或多或少都会占有一点点的体积，对不对？所以你3公升倒下去，最后的水量一定会怎么样？超过3公升 ，OK 吗？对啊。好，所以呢，倒倒2760公克的水下去，对不对？不对。倒3公升的水下去，对不对？不也不对。所以它必须是怎么样？缓慢加水，加到你的指定的体积才对。一定要缓慢。对啊，你一开始可以快了，但是你后面最好慢一点点 ，OK 吗？好，就是差一点，那个0.1公克对不对？哎，好，所以呢，像这种东西呢，基本上让它准一点会比较好。来，所以呢，我们很快的来练习几个题目哈，练习几个题目。来，那如果今天呢，我想要配5N 的。硫酸，那硫酸分子量98先给你。我想要配5M 的硫酸水溶液2公升。来，那我们呢来看一下球，来第一个硫酸会等于多少摩，我们要准备多少摩的硫酸给它。再来第二个，我们要准备多少公克的硫酸给他 ，OK， 而再来，那我们呢？第三个，我们呢？氢离子浓度会等于多少 A？ 来，所以各位，这一个题目应该3分钟就写得完了，谢谢。啊，需要的。就好，安静了。98可以。来了。不够。所以我们很快的来看看这一个，来5N硫酸2公升的，那我们说，那这里呢？硫酸会有几摩？那呢？不要忘喽，摩尔数就是什么？浓度乘体积嘛，所以它的浓度5N，体积2公升，所以总共会有几摩呢？5×2，所以就是10摩。所以呢，10摩的硫酸相当于几公克？来，不要忘记，摩尔数乘以分子量就是质量，所以摩尔数10摩，分子量98，所以硫酸会用掉980公克，有没有问题？有。好，再来，那我们说呢，它这里的硫酸是几 N？ 5N 的硫酸，所以代表一个硫酸啊，来看好喽，一个硫酸它会解离出2个氢离子跟一个硫酸根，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，如果硫酸是 5N， 氢离子就一定会是2倍的量，所以呢，氢离子就会是几 N？ 氢离子就会是10N。